相关媒体报道，1月16日，关晓彤的一组全新的大片曝光。照片中，关晓彤身穿酷帅风的服装，脸上画了流行的雀斑妆，一张照片中还穿着红色的服装，满屏洋溢春节的气息。最有趣的是，她还剪了一个新年的薯啃刘海，引领时尚新浪潮。不知道大家觉得这样的关晓彤可不可呢？非凡娱乐，时事。